大家，我是米鸟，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今天我们来聊一聊狮子座的命运走势。狮子座这个星座，我一直在强调它受太阳守护，所以说会有一点点与众不同。那狮子座的人呢，生俱来一种比较高傲的气质，所以呢，他不太喜欢居于人下。然后呢，喜欢去追逐一些不太可能成功的这种挑战。如果要真的是认定某件事情，他们就会尽可能的去达成，一般情况下是不会放弃的。所以呢，这也就注定了狮子座，如果说去在这种什么公职部门呐，包括就是这种相对来说就是要屈居于人下的这种环境下，其实他们很难做得很好，或者是说做得很长久。如果狮子座的命运走势，在我看来如果说以平稳较好的话，那它不是很平稳。但是如果说叫人生的趣味性来讲，我觉得狮子座的这个命运走势是比较有趣的，就是它的波动幅度比较大，然后它可能会经常把自己放入到不同的环境下，他很难在一个让他觉得不爽的地方待太久，总是会给自己设定不同的目标他有的时候可能也不会达成，比如说他在挑战一个目标，他觉得这事儿我暂时确实是不行，我也试了，但是确实是想达成很难，那没关系，他就会重新设立一个新的目标。就狮子座两种情况，要么长立志，要么立长志，但总之它是属于励志型的这样的一个星座。在运势的这种坡度上，在我看来它不属于平缓的，一定是这样的。但是它的特色不是什么平稳还是波折，我觉得它的这个命运走势叫做有戏剧性。就是很多狮子座他特别有谈资，就在于比如说他在30岁或者40岁的时候，然后往回倒，他去跟别人讲他自己的人生经历的时候，就是会非常的有戏剧性，会非常的有趣，就是他的过往就是他的谈资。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跟狮子座的人聊天的就是非常有意思，可以做朋友。他们聊他们的过去，他们经历的一些事情也让我觉得听起来很有趣很激动。那么从机运或者是人缘运贵人运这上面来讲，我觉得总体来讲狮子座在这方面还是不错的这种机运还是比较多的。那其实听过我之前讲之前几个星座，大家其实就有所能够找到一些规律，就是但凡喜欢折腾的星座，机遇都不会太差就是这样。但是呢，平稳度肯定就低至于说最终的收获，那就是因人而异了，那就是看个人整体的星盘配置了。比如说有没有钱呢，有没有存款呢，或者说是整体的地位如何呀，这个最终还是要看总体个人星盘的一个落座情况。那么我在这里总结的呢是所有这个太阳狮子或群星狮子的人，他的一个大方向的一致性的一些表现。那么从职业或者从事业的角度来看，我刚才也说了，狮子座的人不太适合去屈居于人下做普通的员工，这种肯定不合适。但是有一样东西是狮子座可以做的，而且呢，他不需要跟太多的人去共同工作，就是跟创造力跟创作相关的这个领域，比如说设计艺术或者是表演等等因为这些东西最终它的成果是要给很多人看的，所以它总归还是要跟大众去链接。但是他在工作期间，他不需要去指导别人，也不需要别人去指导他，他可以一个人把这个有创造力的事情做得很好。除了做领导以外，我觉得狮子座比较适合做教练，不管是什么类型的教练或者是讲师类的，我觉得狮子座的人做得比较好，就是他有一个就是带头大哥的气质。任何的不管是体育运动的还是说企业型的文化型的讲师教练都非常适合狮子座被人瞩目嘛，然后有一定的这种领导力，然后有一定的信服力，我觉得这个都是狮子座很擅长的一面。那么狮子座在财富上很有趣，就是狮子座的人，你说他缺财运吗？他不缺。包括我纵观我身边所有的狮子座的朋友，然后个案客户，我发现他们其实财运的机会都很多，就是今儿这儿来点财，那儿来点财，就是他不缺钱，不管是正财偏财。但是有一个问题狮子座的人比较大方，他大方在哪儿呢？就是第一对自己不抠，第二对别人也不抠，所以这个情况就是很容易出现借贷与负债。虽然不缺钱，但是花的太多，而且钱都不知道花到哪儿去了，没有太多的金钱规划。当然有部分的这种狮子座，比如他进入到婚姻当中或进入到家庭当中，他开始有强烈的这种责任感了，那么他需要有责任去负的时候，我觉得狮子座还好，他的潜意识当中其实是没有对财务规划的概念的。但是呢，当他有责任了，他觉得我这样，我需要这样才能让别人信服，然后他就会有一个理财的概念，或者是存款、存钱以及合理支配金钱的这种概念。
不过总体来讲，我觉得狮子座到40岁以后啊，整个的这个财务状况会比较好，但是年轻的时候真的是有一点一言难尽。接下来呢，我们来聊一聊狮子座的这个健康。狮子座在健康方面，因为我们在第1期有讲过狮子座对应的就是它的这个符号也对应了我们的心脏和心血管这些，包括我们整个的脊椎都是狮子座对应的身体的部位。那么这些地方呢，就是狮子座很重要的部位，也是容易出现问题的。而一旦这些地方出现问题呢，就容易引起狮子座的整体的身体状态低迷和下降。所以说呢，狮子座要关注好自己的心脏、心脑血管的健康，还有你的这个脊柱的这种健康。在这里呢，我就需要提醒所有的狮子座要注意自己的脾气。其实狮子座的人脾气还是比较大的，就是其实你会发现这些地方，什么心脑血管、脊椎然后什么心包经还有这个冠状动脉等等，其实它跟气的运行有很大关系。也就是说，这种又热又干的这样的一个星座，特别容易在气流的这种畅通方面出现问题。一旦气的畅通出现阻塞以后呢，你们就容易在心脏脊椎以及血管方面出现一些障碍所以说呢，定期的运动健身定期的调理都是很有必要的。